我知道很多朋友在追剧的时候说，看到你们，觉得你们就是那个角色本身。我们的这部剧在演员选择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样的考量？对所有的角色进行了多轮的甄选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剧中有非常多的年轻的演员。我们的想法是要演绎那个年代青春的往事。这些年轻的演员每一个角色都诠释得非常的到位。我们也邀请了一些老的戏骨，比如说刘佳老师啊、吴刚老师啊。等为我们这部剧呢也增添了不少的色彩。其实我们也知道肖战是重庆人，但这次你演的肖春生他是一个北京大院的孩子，所以在处理这个角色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自己也下了很多功夫？对对对，从前期开始转变自己一些口音的时候，就是找了台词老师，然后也看了很多就是北京的一些影视剧，就是讲北京人的，然后也跟我的台词老师一起去后海，特别有意思。对，所以就是说，生活处处留心皆学问哈。那么说到在拍摄过程中，生活中3个人是第一次合作吗？是不是在私下里你们也经常玩在一块儿？没有，今天你好，刘日林，对，初次见面。我们刚开机的时候，我们虽然大家围读剧本围读了几天，但是我们3个剧中设定是发小。然后一上来就要展现出那种很深厚的关系，真是挺难的。那怎么能够演得这么好呢？这个问题不如问问我们的高材生红军吧。对。红军说：“大哥、二哥说的对。”我觉得是一种气场。围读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还没有特别的，只是大家在对台词。对。但是等我们一到现场之后的一瞬间，我记得那天特别清楚。先是看到了那个春生，对，然后站着，然后紧接着就瑞林。然后我们打招呼的那个状态，就让大家一下子感觉他就是大哥二哥的那个感觉。那你的感受呢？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剧，尤其在前期是一个群像剧，每个人都呈现了特别好的一个状态。韩哥跟那个站着人特别好，让我感觉特别温暖，感觉我们好像认识很久了。谢谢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这部戏所有的演员都特别有亲和力。这第一次在这个师大冰场给跟那个春生这角色，就是有点冲突啊，火药味很浓。我头回见你，我说冲突不起来，我就觉得很奇妙，所有的演员都有亲和力。是，国华身上他其实有很多的复杂性，而且刚才我们也提到，他为什么在人生的每一步选择上总是事与愿违呢？我觉得观众朋友们，如果以观众的视角来看，就是不管剧中任何一个角色的人生的时候，因为你都有足够长的时间去帮这个角色分析，他如果做这个决定会有什么后果。但是如果你说我作为叶国华来说，在当下那一瞬间，当我决定要往哪个方向走的时候，我不知道命运会把我带向哪条路，我只能说遵从了自己内心的声音。那只能说明确实国华在这个做人这个品格上啊，可能跟春生啊、小梅啊他们有差距，但不代表说他是一个坏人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肖春生很有担当的，什么事儿敢扛，什么事儿敢认。没事儿，这种小事难不到咱们，训练班上都学了。你就千万别动，我就当训练了。我当时看剧的时候看的，因为你跟那个肖父那段戏，哎呀，就是当时拍的时候不在现场，后头看完以后确实是很感动的。包括佟小梅每次在家里头去照顾肖春生，心里也是知道有愧疚的，但他那也是一种担当。就所以这些担当砸到一块儿，你就是个坏人。对，你就是个坏人啊。说起在剧中我们可以看到的演员的才艺，我们的一个小提琴高手，听说你每次拉琴有人都受不了。我们在海口的时候，我们文工团的4个女孩是有那个指导老师的，指导老师就是我们剧中钱阿毛的扮演者李飞扬老师，在海口教我们从最基础的左右手的指法一点点练。他当时我们练琴的那个房间，他可能住在那个隔壁。所以可能影响到他的正常生活了。一开始可能拉的声音比较不好听，然后可能就刚开始是这样的。我从梦中惊醒，我说哪儿在拆楼，全是那个嘎咯嘎咯嘎咯。我说干了，这哪儿要折？这是没有那么夸张，没有那么夸张，好夸张。但确实剧中有不少，包括我，包括春生，包括齐天有去听他拉琴的戏，确实是那些戏份呢是比较考验我们几个男演员的演技。有一场戏，我们俩坐在那后边听他，快点，就。
就是我拉琴的水平全靠他们的表演衬托。其实学到后面，其实拉的还是可以拉出旋律的。是我记得好像有一点点旋律，有一点点，对，很严谨，有一点点，有一点点。其实我们这个剧当中哈，像你，但是它其实表面是很平淡的，然后在刚才呢，我们说到了叶国华，他在人生当中的选择总是事与愿违。对于国华来说，他最难的一次选择，你觉得是什么？那就是在战场上他踩雷了，那一瞬间就是把焦春生跟叶国华两个人完全区分开了。我觉得，当叶国华抬脚那一刻呢，就是他是一个人，他要想让自己活下来，不管他前面说了什么，他抬脚这个举动就表示。而春生在那一刻呢，已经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超越了人性，他愿意去牺牲自己的性命去救他眼前的这个兄弟。那他拍那场戏的时候，你觉得拍得顺利吗？这什么表情？这是？因为那场戏我们是在海南拍的，在海南，然后我们拍的前几天，然后下了暴雨，对，我们在一个泥地里面，有点类似于沼泽地，对，然后那个泥地里面其实有很多。就是微生物，对，虫子，然后那个泥呀，就是我们俩，他腿长点可能还好点，到这儿吧，他就摸到这儿，我腿比他短点就摸到膝盖了已经。然后啊，我们那个镜头啊给的特别大，为了体现那个空间，那个雷啊是在那个景的一个中间的地方，我们俩都是从特远就一脚深一脚浅，一脚深一脚浅过去，得走过去。吃完午饭开始拍，到傍晚了，那场戏才拍完，就是来回走，真是对他体力很消耗，而且最牛的是。我就在里边站着，他要去排那个雷，他要用手在那个泥里挖，你知道吗？哎呦，我说实话，看着我有点受不了，很艰难。我觉得对于我们两个来说都比较有挑战吧，就是他要演出那种自己对于生命的那种抉择，然后其实我的动机比较单一嘛，我就是要救他，其实就是两个人的选择。从那一次选择开始之后。就是春生跟国华之间那个命运的齿轮，其实就开始已经变化了。那说到这儿，我们要去怀念一个人，就是这部剧的导演傅宁导演。我们再次与傅宁导演在剧组的工作状态相遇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《梦中那片海》的导演傅宁。这么多年，他一直在北京故事这个类型题材当中生根。还是那个非常赤子之心的一个好导演。那场戏是我好像在这个戏里面拍过最久的一场。来，小伙鼓掌。他就是从那个年代过来的，他对那个年代的氛围啊、语境的要求非常的严苛。那个逆光，来，往这边看。我们。真的跟他们在一起，我觉得我也年轻。OK 了吧？来吧。刚才大家内心是五味杂陈。当我们在和这个作品相遇的时候，对这个作品一个很重要的人就是傅宁导演。今天我们大家又聚在一起了，把心里想说还没有说的话跟他说一说，作为对他的一个追忆。那我先说吧，其实真的很想念导演，因为我在拍这个戏的时候，其实，等一下，我可能。最开始在拍这个戏的时候，其实我是很没有安全感，因为我要去饰演一个对于我相对陌生的一个角色，他的成长环境跟我肖战本身他成长的环境其实是完全不同的，所以导演其实给了我很多的安全感。在很多场戏，我说词儿的时候，导演也会过来，他特别小声的跟我说，战战你不要怕，就是你就勇敢的说，你感受到了你就说出来。你不要去在意你说的是不是很准确的北京话，他说其实观众能感受到你的情感，跟你要表达的东西，所以很感谢导演。
而且对他父母家里也很好，还照顾他。是不是刚刚你也在那边去看了笑了？我感觉大家的心情都是一样。当我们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们是震惊，接下来呢就是无尽的遗憾。我们当时杀青的时候呢，正好是去年的，应该就是6月11号，他们拍完最后的一场戏，就是整整1年前。那时候呢，我觉得我们每个人都是怀着这样的想法，就是我们一定会再见。没想到，就是再见的时候，导致就是真的很遗憾。除此之外，感觉没有什么其他能说了。我想还原的是我们那个年代的那份淳朴和他那种纯粹，是大家希望的那个样子。但是他就说，对，你就感觉刚才瞬间拉回到拍摄的那个，很感恩可以跟大家相聚在一起。然后导演在整个戏的从初期的剧本创作们去聊对人物、对角色的这种想法，包括对表演，也为他们鼓掌，真的是非常非常暖心的一个导演。可能是用它是加一段什么样的戏，我想我们可以留一个悬念。现在把扉页发给大家，好吗？来。鞋啊，那个位置得对啊。然后我就说那个，这人难得凑那么齐啊。哎，那什么，表现啊，咱们颠了啊。哎，拜拜。好好演啊。真是感觉又回到久别重逢，又回到那个好久不见。那你俩为什么分开？对我俩分开不合适啊。那你过来。对，红领还有词呢，是不是？红领还有词呢。对。几年没来，这冰场变化真大呀。是啊，每次我来的时候都挺感慨的。虽然大家都变了，但有些东西却永远不会变。你说的没错，我只是希望这大家伙儿有时间能够多聚聚。小梅，春生哥，方子来了。哎呀，还是你俩靠谱。方子，别卖关子了，到底什么事儿啊？招呼大家。嗨，还不是因为我哥吗？你就说吧，之前红玲在国外的时候，他天天惦念人家，现在好不容易人家红玲回来了，哎，他怎么着？怂了，不敢来了。哎，这国华怎么一到关键时刻就怂了呀？啊，你说他单着这么多年，不明摆着还放不下红玲吗？可不是嘛，所以我今天特地约了红玲过来，还叫了黑子小慧儿，还有红娟儿。你说我们这么多人给他助阵，看他还敢怂吗？春生，哎，小梅，方子，哎呀，真是好久没来这冰场了。我感觉我这胳膊腿天天在办公室坐的都不太利索了。冰刀我拿来了啊，今儿好好赛一场跟你。行，必须得好好赛一场。哎，不过咱得先把正事儿给办了。还有正事儿？什么正事儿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方子今儿把红玲也叫来了。哎，这可是你一个很好的机会啊，好好表现。你怎么没跟我说这事儿啊？红玲还有几天就要出国了，你不知道呀？真的假的？谁跟你说的？真的假的？你自己问他不就得了？哎，那什么，那我们就先颠了啊。看你的了，加油！当然要了，要！你们什么时候过来的？就从他说离不开你那会儿进来。国华，可都听见了啊！红玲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你必须今天给个态度，对不对？何红玲，下半辈子让我好好对你。嫁给他，嫁给他，嫁给他。哎呀，这人难得凑那么齐，咱们滑冰去吧。走，滑冰去。走。
后的样子，阳光暖暖的呵护它发芽。故事里面有